在指示的写，我只是给了大纲。第一，妈妈温暖说，第一，每天夜里她都会到你房间里边帮你盖被子。那时候你可以详细的写一下她盖被子的时候双手是多么的轻，生怕让你吵醒了你。当我生病的时候，妈妈的手总是摸摸的额头，给我量体温 ，OK， 然后总是会抱着我安慰我。说这两个片段可以看到，你仔细写一下他的动作是怎么样，他会跟你说些什么样的话，而做这些话的时候，他的手会跟大家做一些什么事情。然后这里100到200字就可以突出一个妈妈的手。第二，你要突出妈妈是勤劳，所以第一句话你可以说妈妈的手也是勤劳的手，家里大大小小的活都是她一个全包。如果是这样写，你这个不够解释，你可以写一下妈妈扫地的时候她的手是怎么样，她做菜的时候手的动作是什么样。有些时候他可能做菜的时候手破掉了，但是他从来没有埋怨过一次。当他捧起他做好的菜到桌上的时候，你才发觉妈妈的手又多了一个双口。哎，这样妈妈的手勤劳的手会出现了。擦桌子这些，哎，你可以详细写一下。第三个片段你可以说妈妈不仅勤劳温暖，而且有灵巧的手做出一个道菜。刚刚有同学说好像他，哎，老师，如果说妈妈把我破掉了衣服缝起来看不出破掉了，我可以说妈妈的手勤劳之外灵巧之外还可以说什么，还可以突出她非常关爱你。明知道明天就是非常冷，然后他亲手半夜的时候用手一针一线的把你要穿的校服破掉的校服缝起来，让你明天有更好的更保暖的外套让你穿上，明白没有？而且你可以做一个对比，虽然前面三个例子都是说妈妈的手要么勤劳要么关爱要么温暖，但是有些时候他的手还是比较严厉的，小时候还是动手打你的。 OK，不需要参考，我就不再考了。OK。第二种选材，刚才都是很散乱的一些片段，对吧？怎么才可以让整个主题更深入一点，可以看出延伸？那你就说延伸不同的阶段，妈妈的手给你什么样的感觉？特别是用你第一声的感受，第一。小时候的时候，幼年的时候，爸爸经常跟我讲起妈妈怎么一手一脚的把你扶起来，教你去怎么去爬，教你怎么走路。当他跌倒的时候，妈妈的手张开，你装个小手的时候，妈妈就给你一个拥抱，然后再鼓励你走自己的人生的路。所以妈妈的手是你人生里边第一个让你站起来学懂走你人生路的手，这只手给你是无形的力量。好，这是人生第一个手，刚才丁老师已经演绎了，你可以怎么写。第二，初次上学的时候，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印象，我最近很深刻的印象，因为儿子要上幼儿园，每一次送到他幼儿园的时候，他一看到校门已经在哭，你要手紧紧的抱着你，当你放在他下面的时候，他很细心的就把你的手抓得很紧，你用很大的力气才可以把他的手甩开。那个时候妈妈或爸爸的手是一个什么不舍的手，因为你在小时候妈妈给你的手不这么温暖，到了离别的时候第一次学懂要离开爸爸妈妈的手的保护，你是依依不舍的，你是充满了不舍，这是第一次你离别。但是延伸到了中学长大的时候，大家现在有没有还是牵着妈妈爸爸的手？有些时候有，但是慢慢的时候，你已经知道，你已经感觉到妈妈的越来越怕，妈妈的手越来越操场，你新的手你就很尴尬，你就很介意他在牵你的手，你因为你手里边想牵的是另外一个人的手。
人生都是这样的，明白吗？就算到现在我三十多岁，我妈妈的手已经很糙糙，但是有些时候只要我跟我妈妈去喝茶也好，只要我跟我爸爸妈妈去散步的时候，我还是手要么就牵着妈妈手，但另外一个手就我就搭在爸爸的肩膀里面，因为我要告诉他，虽然我现在已经有儿女了，但是爸爸妈妈我还是很宠的。当然了，我儿子在这里，女儿这里，我就没有带多的空闲去牵着我爸爸妈妈的手，这是人生必经之路。好，最后想象等爸爸妈妈真的老了，就老人院，他手在震动了，甚至他得了老人痴呆症，他已经不认识你了。当你真牵他的手的时候，他可能把你的手狠狠的甩开，因为他问你，你是谁啊，为什么牵我？那个时候你就觉得有机会再牵爸爸妈妈年老的手已经机会不多了，所以最后你带出的是你内疚和关爱。好，就是延伸妈妈的手。我发觉大家真的小时候应该把你们宠坏了，这些都是丁老师用了一整天时间构思出来的东西，我要给大家去模仿。难道你觉得你现在准备的比我好吗？难道你觉得这些不需要大家做好准备吗？难道你觉得这些选材不可以用到你的考试写作题目里面吗？如果你觉得有用，动起你的手，不要太懒了，你就是懒惰的手，要勤劳起来。要我选学生的时候，我就第一课就写你这样懒惰的，总是放在桌面上面，要别人给你工作，要提醒你才动这手，这手用来干嘛？不学习不做，不懂得拿别人故事的东西，这手是浪费的，跟残疾的手有什么区别？一是猪蹄，猪的蹄，凤爪还可以咳一下，凤爪还是可以在地里面挖着挖着找吃的东西。你们这手干嘛？哎，没人吃哦。猪蹄好吃。猪肝肝，你觉得你故事比我好吗？没有，聪明的小孩子就是别人给我好的，我就放在脑里边，因为学懂。不是，这个是什么？我讲的是储取长补短，是一个聪明的人应该做的东西。王月兰，写下来，不要习惯手不动，手不动就没有用了。这圈关掉。